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3年6月25日。接着上期的视频，我们来继续逛逛我这杂乱无章的院子。在这后面就是我的真正的菜地了。虽然我的菜地乱七八糟，但是呢，我觉着非常的生动有趣，还是带大家来看看吧。然后左边这个旁边是一棵多年生的豌豆，看这个花真是很美很美。以前的时候就是稀稀拉拉的开，今年是全部都开了，应该是非常壮观的。枸杞现在也已经开始开花了，看结出了小枸杞果子。枸杞的后面是洋姜，这是一棵葫芦，已经爬上了这个架子，等过几天这儿应该就会爬满了葫芦。这一块几乎就是一个全部都是多年生的花草，所以我一般都不去打理它。这后面是现在正在开的百合，有白色的、黄色的，然后底下的就是各种各样的羽衣甘蓝。今年是羽衣甘蓝大丰硕，到处都是。旁边这是胡萝卜，种的比较晚了，现在已经快要开花了。但是胡萝卜的花也是用来吸引有益昆虫的。这一块呢，主要是百香果。看现在我打算让这一块全部爬满百香果，然后现在百香果是一叶一花，现在已经开始开花了，每一个枝条上都有。这几个架子爬满了之后，就应该把这一块全部都遮盖起来了。这些都是 Egypt Walking Onion， 这属于多年生的。然后现在这个底下结出了小洋葱头，旁边也结成了用来繁殖的洋葱宝宝。背后的是西兰花，然后里边是豌豆。这边呢，几乎就是前几天收获的包心菜呀、西兰花呀，但是我底下也已经，这里边已经套种上了辣椒，旁边是洋甘菊，然后还有一些花，还有一个秋葵，反正各种各样的都混合在一起吧。后面那里就种的黄瓜、辣椒、茄子，还有一些野草。这儿是一棵多年生的吸引有益昆虫的花，然后旁边是豆角，豆角已经开始要爬上去了。那后面那些就是各种各样的羽衣甘蓝，然后左边就是杂草丛生。这个就是我的主菜区了。我们可以看到这儿，我是各种各样的东西都混种在一起。你看这棵就是一棵茴香，已经开花了，然后底下的就是白的包心菜呀，还有西兰花呀，还有芹菜，这芹菜已经开花了。底下的就是洋甘菊和早春已经开过了的香菜。你看香菜当时开花的时候非常吸引有益昆虫，现在已经开始结出种子来了。种子也是一种很好的调料。虽然我的院子比较乱七八糟吧，但是我觉着还是比较生动有趣的。你看这棵蜀葵真漂亮，2米多高长到了，然后花颜色也漂亮。我喜欢种这种单瓣的，因为它能吸引好多好多的有益昆虫。互瓣的话，它中间的花蕊就显得比较小，所以这种单瓣的更容易吸引有益昆虫。在它旁边的就是我的黑莓，看都倒在地下了。每天早上我都会起来采摘它们。它的后面这一块，因为跟邻居交界的地方，不知道他们家是不是用过除草剂，所以我这一块就几乎全部都种上了花，主要用来吸引昆虫的。但菜地里也是套种着花咯。西红柿，这几棵西红柿长得不是很好。这儿以前是有一块蒜，然后都已经收获了。你看，这是我的旱金莲，这是长江豆，这是
西红柿，这是杯枣、罗勒，这颗是辣椒，这是后来移栽的，因为这一块以前是种了一片生菜，后面是西红柿，西红柿已经开始结了。然后这一块是我的 dill， 是我的茴香，然后这是辣椒。你看这颗小旱金莲，各种各样的蜜蜂都在这儿，又漂亮，花又多，所以我把这些花也会采摘起来晒干。后面是蚕豆，然后黄瓜爬上架子，然后偏兰，看这个是偏兰，好肥大啊，今天可以采摘了。这是吸引昆虫的花，还有洋甘菊、西红柿、黄瓜，还有罗勒，还有布登高花，还有辣椒。看辣椒已经结了，虽然你看它们都种的比较密集，各种各样的东西都混种在一起，但是它们的长势都是非常好的，没有看到有什么得病的迹象。你看西红柿已经结这么大了。我特别喜欢这种种植模式，就是特别的丰富多彩。你看韭菜叶子上一颗小七星瓢虫正在孵化出来，旁边是豆角。看芹菜，芹菜开花真的是吸引着成千上万的昆虫啊！现在在这里边你就看到各种各样的飞来飞去，哇，真是太漂亮，你就置身于一个小动物的乐园。有时候真的是看到这儿我都流连忘返，不想回家，恨不得天天待在这儿。芹菜的旁边下边是一棵向日葵，向日葵现在已经是多头的向日葵，那都已经快要开花了。有一颗豆角已经爬在它的上面了，所以它们各种植物是相互支持、相互依靠。所以我的植物森林不仅是我的森林，还是各种生灵的森林，各种生灵的食物森林。看，这是我的西红柿，然后本来是种在这儿，但是没有支撑，所以它就往下走了。然后这个西红柿的旁边套种的是葱。这边是架子，这个架子上面我打算爬豆角，本来这个豆角早就应该长出来的，但是被兔子给吃掉了，所以说就现在才开始往上爬。下面是种的几种1年生的花，它旁边的是一颗自己冒出来的南瓜，本来没给它留地方的，但是它给把地方留了下来，占了好大的空间，没有关系了。但是你看，下面的瓜已经结好了。每年都想种一些小鸡，但是实在是没有地方啊，所以就养了这种体型比较小的宠物鸡吧，我们叫它的品种是 Benton， 所以它就像鸟一样住在我的菜地里边。后面是我的玉米，玉米现在已经快要开花了。左边也是玉米，这边就是线粒米，这些也都是西红柿、辣椒、黄瓜套种在一起的。另一个路口乱七八糟的，当时是种了好多的香椿树，因为半夜拉蝉的缘故，所以就砍掉了。然后呢，我就这边就种了好多的，这个是爬藤的豆角，旁边的西红柿已经长得很大了，底下还有一个，然后西葫芦已经开花了，
后面也是西红柿，然后这一片就是小麦，那边还有一颗蚕豆、土豆，麦子已经成熟了。土豆底下的，这是一颗南瓜，然后后面还有玉米，还有 raspberry。里面还种着一些荞麦，刚刚发出来，然后还前面有一些花，后面应该还有向日葵。这个小西红柿也结了。看，虽然这个地方不大，但是呢，熙熙攘攘都已经长满了各种不同的植物。前面是花。在栅栏的右边是一棵桃树，但是现在因为今年这个桃树结的实在太多了，这个树枝已经被压断了。你看这些桃树，我也没来得及疏果，但是现在你看都是结满了密密麻麻的桃子，随便吧，也有虫害，松鼠肯定到时候来吃，所以呢，就看天吧。总之，以上就是我的虽然看似杂乱无章，却又妙趣横生的院子。喜欢的朋友可以持续关注我的视频，我会继续更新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非常感谢大家，再见。